在荣国府有一处总领府内各项事务的中枢管理机构，叫总管房，也叫总理府。总管房的总负责人是赖大，组成人员是赖大、林之孝、吴新登与单大良4对夫妇。男性总管的管辖范围在2门外，其中林之孝与吴新登还直接领导账房与银库，而女性总管负责2门内各项事务，包括领管2门内的管理机构。这些人分工明确，职权相当。荣国府维持日常生活秩序与节奏，全赖于此。如果遇见什么大事，在第一线筹划调度与指挥的就更是总管房。在第16回里，为了迎接元春省亲，贾府决定建造大观园。规划的土地由荣宁2府各位老爷们议定了，从荣府东边一带借着宁府里花园起，转至北边，一共丈量准了3里半大的地方。这里的老爷们指的是贾赦、贾政与贾珍。建造偌大的花园是不小的工程，贾府为此专门成立了工程指挥部，其中贾政、贾赦虽说是最高领导，但贾政不问俗务，贾赦再加一位高卧。贾珍与贾琏辈分比贾赦与贾政低，他们的参与就多一些，而这些人也不过是分派任务。实际上总领全局的是赖大、来生、林之孝与吴新登。来生书中又常写作赖生，他是宁国府的大总管，整个工程显然是宁国府与荣国府的总管房协同实施。从人员组成看，荣国府承担的分量更重，建造大观园动用的银子成千上万，如何筹划调度，其主要职责也仍在总管房。贾府为预备元春省亲，派人去江南采购时，其步骤与财务上的安排都是按照赖大的主意办理的。第16回里就写道：贾琏因问这一项银子动哪一处的，贾强道：财也议到这里，赖爷爷说不用从京里带下去，江南甄家还收着我们5万银子，明日写一封书信汇票，我们带去先支3万，下剩2万存着等置办花烛彩灯并各色连笼帐幔的使费。贾琏点头道：这个主意好。可见赖大对荣国府整个经济状况的掌控，许多财产连贾政、贾赦等人都未必了解，赖大作为大总管却十分清楚。荣国府大规模动用银钱，仅有建造大观园这一次，而这正显示出了总管房在统筹荣国府经济生活中的重要性。大事由总管房负责是理所当然，而有些小事也少不了他们的协调处理。第58回里，朝廷因老太妃死了，颁指令各官宦家，凡养幽灵男女者，一概捐免遣发。为迎接元春省亲，荣国府曾设立了个戏房，这次奉旨撤销，就是派人说于总理房具体执行。戏房的撤销关系到人与物，梨香院里面的物件都需要查清注册收明，而唱戏的女孩子愿意回去的，需通知家长领回并发给遣散费，愿意留下的则分至各房，他们的系列需转为在编丫鬟，并享受相应的待遇。这一系列的操作涉及账房、银库、库房与其他一些管理机构，须得由总管房出面调度。而日常生活中，总管房负责的范围同样很广，甚至就连丫头生病请大夫看病这类小事也得他处理。总管房派人请大夫令管事的人带进大夫的同时，指令各处丫鬟回避。大夫开出药方后，得到府内的药房领取，若府内没有，又得派买办外出购买，因为这要动用银钱，就得禀报王熙凤，批准账房上账银库支出银子。事虽小，但牵一发动全身，非得总管房出面总负责协调不可。主子想越过总管房办些事当然也可以，但不通过总管房就无法动用公款。如第51回里宝玉请大夫给晴雯看病，就是自掏腰包，因为看病的大夫不是告诉总管房请来的。又如荣国府主子与奴仆的伙食都由厨房办理，但米菜与钱等都要到总管房里支取。总管房按个人的分例发放，超出分例就概不发放，只要总管房正常运转，荣国府奢华生活的秩序就可保无虞。可是自第58回起，事态发生了变化，朝廷的老太妃死了。
此时，荣国府内除了王熙凤因病留守外，以贾母为首的主子们都得入朝随祭，并赴灵地参加安葬大典。在近2个月的时间里，他们都无法顾及府内诸事。荣国府在一时间陷入了混乱状态。贾母等主子外出时，一些管家与下人须得跟着服侍。赖大一时缺少人手，不得已只好启用些新人，他的管理自然不会得心应手。随着贾母等人的离府、懈怠松弛现象的出现，几乎同步跟上。开始可能是小心翼翼的试探，后来就越来越混乱了。代王熙凤行使职权的平儿对此感受颇深，她说：“只听各处大小人儿都做起反来了，一处不了又一处，叫我不知管哪一处的事。”平儿所说的只是二门内的现象，其实此时全府的状态都是如此。赖大身为大总管，他的捉襟见肘之感当然就更强烈。等到贾母等人回府，事态的发展已经难以收拾。后来虽有贾母暴怒彻查赌局，与王夫人下令抄检大观园等一连串举措，其中还包括各位管家的严厉申斥，但他们整治的效果似乎并不明显。若追溯事态发展的根源，可发现这是由于荣国府经济渐现困顿，各种矛盾随之加剧，而贾母等人离府近2个月，提供了矛盾爆发的契机。而一旦爆发，就无法使之重回原来的状态。更何况，荣国府经济的困顿还在继续发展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总管房已无腾挪的余地，他所能做的，实际上也只是勉力维持而已。